他笑看生死，很特别，很奇幻，很感人，颜值非常高的一出剧，接近好莱坞的表演，生命中最美好的三个小时，漂亮。确实是有它的魔力的，似乎把轮回变成了一个非常有趣的时光机。现实的生活中没有这美好的五分钟，就是不能回到过去，所以我们要珍惜当下，哪怕是只是一句简单的我爱你，或者是对不起。对得起每一刻跟每一个时期的自己，可以创造出更多美好的生命中的五分钟。有缘走在一起的要好好珍惜，那不能走在一起呢，就是要好好说再见。你还有身边的每一个人，建议大家现在就把握机会，赶快的买票进剧场，可以享受什么是音乐剧的享受，创造出生命中最美好五分钟。果陀剧场，生命中最美好的五分钟，购票请上 TixFun 售票网。